我们将来的刚刚的问题哦，大概几个啦哈，所以把这些填啊，我这个是用那个 Google 的表单哈，快速的做一个表单，然后传送给各位哈，当然缩短网址加 QR code， 在前一个阶段的课程我有提到，啊，最后各位填完的结果就在这里，所以 Google 表单这个也是新的版本，旧的版本长得又不太一样，好，不过我发现好像还不难用哈，回复里面的话，各位可以看到哦，以目前看到，大部分同学哈，是属于大概进阶，然后有一位同学是属于高阶，有程式开发的基础。当然，如果你有程式设计的基础，来学习像这样的课程，那更适合啊。因为这个部分的话，当然哦，因为牵涉到更多的程式设计。当然，跟入门班比起来的话，入门班会先从函数稍微好让你了解一下逻辑啊，再讲一下程式。那程式只是一半啦，哦，一半是函数，就是 Excel 内部，一半是 VBA。那现在的话，等于大概函数讲到的机会会比较低了。慢慢的话，也许都是讲程式部分。好，哦，OK， 比如说 VBA 里面更多的重要物件，像入门班比较重要是在那个储存格跟范围，还有就是栏跟列等等比较简单的。那进阶的话也许齁，再延伸出去工作表，可能是大量工作表齁，然后工作表之外还有工作簿，就是 Excel 的档案，那这些当然可以自动化了，比如说后面还会有几个例子是工作表，各位他好像蛮想知道工作表怎么如何批次的快速的变成工作簿，一个工作表变一个工作簿，就变一个 Excel 的档案，好，输出之后呢，最后怎么样再把它合并回来，可以分也可以合。好，这里面牵涉到几个，就是工作表物件如何使用，它里面呢有哪一些比较重要的概念。那当然如果你要理解物件哦，最重要就两个啦，一个是属性，一个是方法。反正你学过程式的话应该对这都比较不陌，属性跟方法。那这属性跟方法哦，其实在我们前一个阶段课程里面常常就是比如说你打一个 range 刮弧哈，点下去它会有一个清单呐，啊。那清单里面显示的图示有没有？其实就两种，有没有一个手拿的一个文件就是属性嘛？好，然后一个什么绿色的应该有印象的哈，就是所谓的方法，大概就两个。那这些资料哈，在 VBA 的官方网站或者是 VBA 的说明档哦，其实全部都有讲得非常的清楚，哦。只是说呢，你有没有懂得去了解它？因为这东西其实，如果你懂得它的属性跟方法，那你就知道说这个物件呢，哈，到底能做到什么程度？因为这个物件里面所有能做的，那就是属性跟方法，它不会有变出其他的东西，因为这些东西已经写好了，除非它更新了，然后多添加一些东西，不然基本上就是这些东西。那理论上它就是一个软体零件呐，啊。拿这个零件来操作，那所以 Excel 里面哈，每个东西其实都是可以变成一个物件，你都可以控制它。那也就是说，以前你是透过那个滑鼠键盘，或者是透过函数，现在呢就是透过 VBA 也可以去控制所有的一切。那当然哈，你要做到完全的自动化，基本上是不会有问题的哈。那包含就是后面也许还会提到说，如果你要外部的去呼叫像email 好了，比如说 Outlook， 你要用 Outlook 去帮你寄信，其实当然也没有问题啦，或甚至是透过 IE 浏览器去帮你抓网络上的资料，这些后面我们都有相关的范例啊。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到我那个云端一点里面找找看，那其实我历来上了很多东西啦，那但是时间真的有限，没有办法可能非常的巨细靡遗的，但是如果各位有时间的话，可以自己去上面找，我的习惯是有范例档也会有一个解答，所以你就自己可以稍微在里面找一些东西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大概大部分同学对哪部分最有兴趣，基本上还是进阶的程式设计，包含表单设计， OK， 好，那这个当然也是我们规划范围之内，再来就是有关那个再来这个大家比较有兴趣的可能工作表的自动化，这也是我们会讲到，因为多个工作表你如何，但第一个你要了解工作表物件它能够帮你做什么，
举凡很简单嘛，你要如何自动帮你新增一个工作表，自动帮你删除这个工作表，或者新增工作表之后如何帮你把资料放进来啊，有没有？然后比如说你有大量的资料，你可以大量的去把资料放在你的工作表里面，从哪边呢？也许从什么资料库啊，比如说你可能是 SS， 可能是，或者你也可以从什么，从网络上面自动帮你新增工作表，好，那自动帮你把它放在应该放的位置啊。举凡类似像这样子啊，再来就是也许是你本身的资料 Excel， 可能一个 Excel 的工作表，它里面呢有包含很多类型的资料，那你有没有办法把它再分出去？比如说按照什么类别呢？按照比如说业务人员，有点像枢纽分析表啦，但是枢纽分析表弹性当然比较没有那么大，但 VBA 弹性就很大，你可以自己去设计很多你想要的哈。这个都是我们后面会提到的工作表物件哈，有哪一些重要的功能？好 ，OK， 再来就是说的哈，其他哦工作簿，工作簿其实就是 Excel 的档案了。好，那我们常用的也许就是怎么样把这个 Excel 的这个工作表再输出成工作簿吧，用的比较多大概是这样。那最后再把它合并回来啊，比如说呢，你的资料可能有很多部门，那当然你要给每个部门，你不能把所有的东西通通给全公司的东西都给每个部门看到吧，所以你势必怎么样要切割嘛，哦，这个部门只能看这个部门的东西，这个部门只能看这个部门东西，然后你给他们之后他们回来你要再把它合并给总经理看的话，那你会有个分也会有个合，可是以往你没有一个自动化的流程，哦，你这样自己手动，那么多部门还有那么多资料，是不是你要慢慢在那边弄的话，哦，其实很花时间，所以没什么方法一键完成，按下去自动输出，按下去自动合并，哎，那这样其实会非常的棒，哦，OK， 那档案的部分当然还有牵涉到也许输出你不一定是输出成 Excel， 你还可以输出成那个像 PDF， 其实在云端也有相关的补充，哦，那另外还有就转档，比如说你可能是新的版本转旧的版本，或者是你现在的版本要转，像现在开放资料用最多像 CSV 嘛，啊 ，CSV 这种格式 ，CSV 的话就是它在任何电脑上面呢，啊，即便没有 Excel， 它也可以打得开来，啊，你要给别人交换资料的时候，或者是说跟资料库交换资料，或者是说跟其他的平台，啊，像 Linux 或者是 Mac， 你给它 CSV， 它开得起来，但是有的时候你给它 Excel， 它可能会没办法，啊，没办法处理。诸如此类的啦，这个我们后面还会再提到啊，还有跟资料库有关的大概是这些，这个就比较少，哦，啊，跟大数据的应用，哦，那我有举后面大概云端上我有放一些范例，各位也可以上去看一下，哦，那选课动机大部分自我成长，业务反而业务需求没那么大，哦，因为我发现因为像我们这边选课，哦，入门班的需求真的是非常的大，一下就是额满了，那进阶班就好像风气，因为可能大家都还没有那么快，哦，所以也许慢慢，哦，这个风气起来之后，哦，人数会比较多。好，那第一个，哦，我们就完成那个问卷的部分。第二个的话请各位就是说连到就是这个网址，哦，刚刚我写在上面的这个网址，哦，GOO，哦，有基本参考用书。那像这本书，哦，哎，这本书其实还蛮好的，不过目前你可能也找不到了，已经几乎是绝版了，但是哪里可以找得到，哦，书它大概我是觉得它的分章节还蛮好，一就是 VBA 的基础，当然你如果会的话你就跳过，第二个是跟储存格有关的各种方法，哦，当然也是基础，第三个是储存格的处理，这个也是基础，它是从储存格概念，第三是工作表的处理，从储存格再来就工作表，工作表之后的话呢再来就活页簿，再来就档案，哎，有没有从小范围慢慢到工作表，再到活页簿，再到资料库，哦，啊，其他还有像什么表格跟图案，这个图案指的是一些图啦，哦，就是说有关图表绘图跟那个外部的图档的相关处理，哦，这边也都有提到，那我是觉得他这本书好处是其实他的章节还蛮短的，就是厚度其实蛮薄的，哦，都还蛮简单扼要的，
所以这边提供给各位参考，如果各位要参考的话可以，另外他这边范例档也会把它放在这边的，这个部分请各位先第一步，也许待会呢先帮我把那个范例档先下载下来，然后稍微了解一下，也许先从那个我们的第一个范例开始吧，那把它按右键解压缩一下，那也许我们待会就接下来来看一下这些范例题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